下雪了，朋友们，你看花在这里，又开始玩雪了。你看我们这山上四围全是雪。让他上个厕所吧。芒果。怕不怕冷呐？哇，你不怕冷啊，小朋友？玩雪不怕冷。过来过来，芒果不怕冷啊，快过来。进去走了，走了，花走，回车里面石榴，快点，走了，快点走，上车里面去，对，上车。快点上车，快点上去吧。太冷了，你看，都知道在外面守着，不错了。这个雪还是比较少了，这是我见过雪里面是比较少的。我还见过比这雪更多的。天，也太辛苦了吧！我的天哪，哎呦，马路两边全是雪，看到吗？前面那个是孟获城，今天时间紧张就不去了，太冷了。真的是，马路都是雪。对，旁边，对吧？马路都是雪，哎呀，这雪越来越厚了，是吧？你看，这旁边的，这雪厚吧，老妈？真的是厚啊！你看呐。这个下面就是孟获城嘛，就是诸葛亮七擒孟获的一个故事。这个山都看不见了。山上那个风景还是很好看的，对吧？有股仙气的感觉。哦，对，我拍个照啊。拍个照。成都方向，银装素裹啊，整个树上都披着一层银装素裹。都全是雪山，全部是雪山啊！银白色了一片。这去来玩着还挺可爱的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前面那个雾啊，你看这半山腰里面，真的是仙气腾腾的感觉。哎呦，这挺，真的是都没有见过这种样子哦。你看山上很高吧？我这么70岁了，我还没有见到这个样子。是不是跟西藏一样的？跟西藏差不多，比西藏要舒服一点。天，西藏这个比这个还冷，比这个还冷，雪还要厚。那真的是辛苦。这个云呢，都在这个半山腰，看到没？这是非常冷的这里。零下2度3度，这种山路开车要格外小心，很容易打滑的。看，山上那个小路都不能走了，看到没？走时代看不到了。哦天哪！这段路是世界之最啊，叫泥巴山隧道，好惊险的。看一下，在线日语碟，我们都在打牌烤火。老妈下来可以了。老妈都睡着了，我们终于到了成都啊！隔壁就是明天喝喜酒的这个酒店，咱们今天晚上就把车就停在酒店门口啊。
现在安排妈妈休息。你看我老妈也去那里找芒果去了，就是在这个酒店这里放下来上个厕所，一下子就不见了，她跑。都不知道去哪了。芒果，现在成都都在下雨。你看，石榴在这里。老妈，回来回来，不走了。都找遍了，找不到。石榴过来，妈妈。这边是酒店，明天约朋友结婚嘛。早上晚上把车子停在门口，放下来上个厕所就跑不见了。老妈，回来回来，别找了，找不到算了，找不到就回来，太晚了。回来吧。11、2点了，这现在太晚了，让他自己回来吧。我跟我妈到外面找狗。你说气不气人啊？肯定是往那边没有，估计。你看，太黑了。气人吗？来，回来呀、回来！奶奶抱你，快来！来，蒙哥，芒果，找不到。你看吧，这里狗叫也没看到它找不到了。它跟石榴跟花不一样，石榴跟花它不会到处跑，知道吧？马上就出来，一叫它就立马就出来。花花现在一叫它就出来。这个家伙你看它，还不知道去哪，算了。等他自己明天出来吧。接到他跑反了。啊，这太晚了，找不到了。找不了，算了。找不到了。你看。哎呀，狗这可能。等他明天早上自己回来吧。找不到了。现在我跟我妈妈在街上找他，现在已经12点了，还没有找到。算了。没办法，再等他明天自己回不回来。你看那个酒店的门都关了，是不是太晚了？啊，去那边找去看。现在已经12点了。你看，老妈帮我去找狗，找芒果，找到现在还没有找到它。朋友们，现在马上是凌晨了啊，现在是11点50了。找芒果差不多找了1、2个小时。在这个酒店里喝喜酒嘛，我今天晚上呢就把车呢就停在这个酒店的门口，放他们3个下去上厕所。我刚好在清理东西，一下子没看到它就不见了。芒果呢，它很怕坐车，说实话，它可能坐厌的，它只要门打开，第一时间就往外跑，就不回来啊。但是石榴跟花花不一样，花花叫它，它立马会回来
啊，我妹妹在坐后面的时候呢，这个芒果一直坐在我妹妹兜里面啊，她不愿意坐车，知道吧？现在呢都找不到芒果了，现在外面已经下雨了，我也没办法下去找，我跟我妈妈就回来休息了，只能看她明天自己能不能回来啊。如果这次回来之后，我妈妈回湖北的时候，我妈妈说还是帮我带着，不然在外面很麻烦。主要是芒果他现在已经坐车坐厌了，他有点晕车的感觉状态，知道吧？所以没办法。朋友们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这里吧。